我叫宋怀平，代号孤狼。我这一生保家卫国，无愧大义，却没能守住最爱的人。老婆，女儿，我想你们呐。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用我的生命去守护你们。我竟然穿越到了灾荒年间，成为一个父母双亡、3天饿9顿不说，还要被恶毒奶奶卖妻女的傻子。慢娘，羞羞，住手！喂，钱袋子还回去！傻子，你不傻啦？钱还给你，把我妻女放了，不然我杀了你们！快去把银子给我要回来，要不然我把你赶出家门，让你全家都给饿死！你快去呀！爹爹小心！小心！不仅长得一模一样，还同名同姓，你们肯定就是我妻女转世。这次我一定保护好你们，这辈子绝不会让你们再受半点伤害。当家的，你好了？我全好了。太好了！哎，你不是想把我赶出家门吗？不用你赶，从今天起，我和宋家断亲。秀秀，去找村长。你说什么？你要断亲？我养了你这么多年，你个不孝的孙子！你真是丧天良啊你呀！不是你养的我，是我父母养的。爹娘前脚过世，你就卖我妻女，谁不辞啊？谁不孝？娘，他想断就跟他断。一个傻子带俩累赘，出门就得饿死，早晚他得跪着回来求咱们。就是。怀平啊，你可是傻了20多年了，真的不傻了？村长，我真不傻了。哎呀，不傻是好事啊，可是你得想清楚了，这断亲书一签，可就1粒粮食都分不到了。如今这灾荒年，你们是会被饿死的。现在立马跪下，给我认错，把那20两银子给我要回来，不然你死了，我都不会给你收尸。你阿奶可是给你台阶下了，还不快去要银子？让我卖妻卖女，换口吃的，这台阶谁爱下谁下。从今往后，我与宋家，恩断义绝。好，我就等着你饿死的那天。村长，啊，劳烦您给我们找个住处，不拘哪里，有个遮风避雨的地方就行。村北头老绝户留的那个院子，7、8年都没人住了。如果你们不嫌破烂的话，你们就去住。行，那就多谢村长了，我们走。傻子媳妇儿，别以为这次逃过了一劫。灾荒年卖妻卖女是常事儿，等他快饿死的时候，卖掉你们是早晚的事儿。当务之急得有吃的才行。
离钩系绑定搜索引擎，可搜索万物。这可真是雪中送炭啊！系统，立刻给我搜索附近能吃的东西。检测到附近有大量的野生木薯，现发送坐标位置。木薯有毒，处理过才能食用。现发送解毒方法。这搜索引擎这么逆天吗？居然直接把木薯的解毒方法传送到我脑子里。有了这万能的搜索引擎，我一定能让曼宁和秀秀过上好日子。瓶子，你让我们挖的木薯挖来了。正好屋子修的差不多了。我去煮木薯，你把屋子收拾干净。煮木薯？可是这木薯有毒，它不能吃啊。放心，我会剧毒。开饭喽！曼娘，秀秀。快吃着吃吧，啊！怀平，这木薯真的不能吃。放心，我已经去过毒了，可以吃。你们看，真的可以吃。爹爹，木薯真好吃。好吃，你就多吃点。来，上天又给了我一次全家团聚的机会，真好。来，瓶子，我帮你擦擦身，免得脏成小花猫。你把手抬起来，来，擦干净了，乖乖睡觉觉。那个，还是你自己擦吧，我先铺床了。对不起，让你们娘俩受苦了。你傻了这么多年，今日突然恢复，是上苍怜悯，让你恰好这个时候来拯救我们娘俩。是啊，是上苍怜悯，让我还能再见到你们。曼娘，我好想你。我天天拿你当亲儿子一样伺候，哪天没跟你在一起，有什么好想的？我不是你儿子，我是你夫君。叫一声夫君听听。瓶子，我还没铺好床。小孩才叫瓶子、虎子这些，我不是小孩，叫我夫君。夫君，好了，我真的要铺床了。不用铺了，反正一会儿还会乱。唉，木薯是能饱腹，但想在这灾荒年，我得找一些能赚钱立足的东西才行吧。我得让秀秀和曼娘过上好日子。搜索引擎，帮我搜索一下，这附近有没有什么值钱的草药？检测到附近悬崖有野生铁皮石斛，现发送位置坐标。铁皮石斛，在古代铁皮石斛是不是比人参都要珍贵啊？肯定能卖个好价钱。只是野生铁皮石斛长在悬崖峭壁，这怎么拿呢？恭喜宿主完成初级搜索任务，奖励隔空取物。隔空取物，这可真是及时雨啊！想什么来什么。搜索引擎，再搜索一下附近还有什么值钱的或者能吃的
野物。哎，野兔可以留着，晚上吃顿好的补补身子，其他的拿去镇上卖。搜索引擎，你再帮我搜索一下它的市场价。爹爹，我们也能吃肉吗？当然了。太奶奶说，爹爹是傻子，我和娘亲都是赔钱货，不能吃好的。别听那个老妖婆的，秀秀不但能吃，而且还要多吃。你看你们瘦的，多吃点，补补身子。爹爹，兔肉真香，秀秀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夫君，你也多吃些。天杀的白眼狼，我老远就闻见肉香了。我说你怎么敢断亲？原来是藏着肉吃独食。我们已经断亲了，我吃什么与你无关，请你出去。断亲？我是你祖母，你孝顺我是天经地义。我饿得前胸贴后背，你们倒在这里吃香喝辣，还有没有天理？大家都来看看呀！这个不孝子孙吃独食要饿死的亲阿奶呀！都来评评理！诸位乡亲，灾荒年，大家各凭本事。这兔肉是我在山上凑巧打的，算不得吃独食。不过，咱们都是宋氏族人，同气连枝。我宋怀平得了活路，自然也不会看着乡亲们挨饿。咱们后山最不缺的就是木薯，但是木薯有毒，不能食用。我机缘巧合学了去毒的法子，正打算无偿交给乡亲们。这傻子的话怎么能信？怀平兄弟，这木薯当真能吃？哎呀，能吃，真能吃！那你当真愿意无偿交给我们？千真万确。趁着天色还早，太好了，大家赶紧去后山挖木薯。等到拿回来了，我就教大家去毒的法子，这样今晚大家就都能吃上了。哎呀，好，走，木薯去！别走啊！别走啊！我的肉他还没给我呢！我的肉！你是打算自己走，还是让我把你扔出去？孽障！你还是傻的吗？你把去毒的法子告诉大家，等木薯都被挖光了，我看你吃什么，你就该只告诉我。哼！把去毒的法子公开，真的不要紧吗？不要紧，这去毒的法子我原本也是打算公开的，全村都在饿肚子，就我们家吃饱，到时候肯定要出事。如今借着阿奶闹事，公开正好，既能收拢人心，也能让阿奶再没有理由找麻烦。可是全村这么多人都去挖木薯的话，万一木薯挖没了……木薯只是咱们暂时保富的权宜之计，要想在这儿立身，肯定得有本钱才行。这样，明天呢，我就去镇上卖草药。松手！给我！松手！这不是同村的孙二狗，灾荒年这种事特别多，乖乖乖，松手！我还是绕道走吧。赶紧松手！这是给我娘会要的粮，拿来！要的粮，松手啊！要的命！这孙二狗执拗又有孝心，是个重情义的，不如帮他一把，以后或许有用。哎呀！大爷饶命啊！我是逃难来的，实在是饿极了，你饶了小的吧。即便如此，你也不能硬抢，再让我撞见，绝不饶你。是，我记住了。还行吗？我还有事先走了啊，以后出门小心点。
掌柜的，是有药材吗？那得看是什么药材。就是这个。这些虽都是个好东西，可是这个品相一般呐。现在灾荒年呐，药材也不好卖，5两银子顶天了。看来今日这买卖咱们是做不成了。哎，价钱好商量，我给你10两，10两怎么样？20两，20两真的不能再多了。50两，少1分都不卖。你倒是对这个行情一清二楚啊。行，50两就50两。来，掌柜的，我想用这袋粮换点药。这是药方。这么点粗粮就想换药？换不了，换不了，你找别家去看看吧。求求你了，掌柜的，我娘已经病得不行了，只要你能给我药，让我干什么都行啊！掌柜的，求求你了。我的银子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去，走走走。只要能给我娘吃药，我愿意卖身为奴，给你当牛做马。求求你了，掌柜的。走走走。行了，掌柜的，按他的法子给他抓药吧，银子我给。怀平哥，怀平哥，你的大恩我铭记于心，这银子我一定会还的。我问你啊，你为了给你娘抓药，真的什么都肯干吗？肯，只要能让我娘有药吃，我这条命都是你的。好，那你以后就跟着我干，你娘的药我自会管，我也不会让你们娘俩饿了肚子。好嘞，我这就去配药。怀平哥，以后你就是我大哥了。我宋二狗对天发誓，从今往后我这条命都是你的，若有二心，天打雷劈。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。行了，收了宋二狗，既是看他可怜，更是看他可用。在这吃人不吐骨头的年代，多个帮手，做事也方便些。只是我这身板又矮又瘦的，也没什么力气，只会种个田。我不知道能帮大哥干点啥。不会啊，我看你身上有股子韧劲，倒是挺适合学太极拳的。啥是个太极拳啊？搜引擎，搜一下太极拳法。请测到宋二狗的体质，现发送最适合他的太极拳。居然还能打印！这太极拳也太厉害了！照着练啊！以柔克刚。不，你不是我大哥，你是我师傅。这种看家的本事，就算给银子，人家也未必肯交。师傅就这么直接给了我，我是个大老粗，我先给师傅磕个头。好，起来吧。你要真敢救我，那就勤加练习，争取早日练有所成。这拳法我一定会好好学的，绝不辜负师傅的期望。来，给。哇，师傅，你竟然连仪堂都会做，这东西可金贵着呢。年节祭祀少不了这个，连军爷们犒赏都爱用这个。您做这么多仪堂，得用不少粮食吧？不多，只用了半袋粮。啊，这俗话说3斤粟米半斤糖，灶前3日火不凉。这做仪堂又耗功夫又费粮的，怎么用半袋粮食就能做这么多糖？你师傅我呀，有制糖秘方，出糖量是普通糖方的3倍，用的粮自然就少了。师傅，你这秘方也太厉害了。这要是卖出去，可比别人赚的多多了。搜索引擎给的最佳制糖方案，那当然厉害了。你怎么不吃啊？
那个，我想留给秀秀吃。哎呀，咱们自己做的糖，随便吃，管够。你也是啊，带回去给你娘补补身子。师傅待我比亲爹多好啊！这就算好了。我呀，打算把这个制糖手艺交给你和曼娘，往后就由你俩制糖，我再雇几个伙计专门烧火看灶。师傅，我没听错吧？你要交给我？这赚钱的门道，旁人都是藏着掖着，生怕教会徒弟饿死师傅。您要交给我？以后啊，你就要辛苦喽，又要练武，还要制糖。不，我不辛苦。自打跟了师傅，我天天都能吃饱，我浑身都是牛劲儿。我给师傅磕头。别动不动去磕头，你每次跪下来，我还得搀你起来，累腰。那我给师傅捶腰。我也给夫君捶。那我白天给师傅捶，师娘晚上给师傅捶。我晚上。白平，哎呀，你教给大家给木薯去毒的法子太管用了，乡亲们呐都说要感谢你。怀平，这点野菜你别嫌弃啊。怀平啊，这是我家存的萝卜，一直没舍得吃，给你。谢谢。乡亲们太客气了，都是宗里宗亲，互帮互助是应该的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换成旁人呐，多少得要点好处才会教。你啥也不要求，谁问都教，单凭这一点呐，就值得乡亲们敬重。是啊，怀平，你可是咱们村的大功臣呐。哎，这饴糖是你做的？对，我打算开个糖坊。如今这年月呀，粮食金贵，饴糖就更贵了，怕是没几个人能买得起哟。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，再苦的年月也不缺人买，遭罪的都是咱们穷苦人。说的也是啊，你有了这门手艺啊，往后就不用愁了。哎呀，是啊。师傅，咱们不去集市卖糖，来药铺做什么？给你娘买药啊。可上次给我娘买的药还有不少，眼下不是该紧着先卖糖吗？我现在不就是去卖糖啊？来药铺卖糖？行了，别废话了，跟我走就是。师傅，掌柜的，还是上次的药方，再抓几副药。小兄弟，又是你啊！你这一篮子是？哦，这是我自家做的饴糖，对，拿来制上卖。哎，您要不先尝尝？这饴糖甘甜醇厚啊，比甜心斋的还好，不错不错。你打算怎么卖？一斤是250文，不如卖给我，1斤200文，我给你包圆，你也省事儿。这恐怕不行啊！甜心斋的饴糖1斤卖到500文，我们比它便宜了一半，还比它的质量好，你还讲价？哎，二狗，不得无礼啊！掌柜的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只是我是小本买卖，赚的本就不多，这1斤200文实在没有赚头啊！还是劳烦掌柜的快些给我们配药，我也好去卖糖。是。哎呀，好，250文就250文，只是有一条，这饴糖啊，以后只能卖给我季氏堂，不能啊卖给旁的铺子，咱们还得签契书。在这立山镇的铺子，我只卖你，但出了立山镇，我可不敢保证啊。你还想卖出立山镇？这饴糖黏腻不易存放，你怕是还没有运到地方，这糖就坏了。这就不劳李掌柜费心了。好，只限立山镇，1斤250文，每月不得少于1000斤。这就是你契书。行吧，你要是让月供1000斤，那得涨价了，1斤
300文。你这可是坐地起价，就不怕这买卖做不成吗？哎呀，掌柜的，这做饴糖量小零卖，自己便可操持，250文也有赚头。但如果你要量大，我还要稳定供货的话，那我又得雇人，又得添置锅灶器具，对啊，耗神费力。这本钱压得深了，自然要涨价了。哎，算了，李掌柜不必为难，我们本也就是来抓药，不是要跟你做买卖。对呀，我们还是零售吧。哎，对， 300文就300文。还得预付50两定金。好，50两定金可以给你，但你的照身贴呀，得先压在我这儿，等到货交齐了再归还你。成。好，我这就去拟契书。师傅，你太神了，不但没降价，还涨了50文，还拿到了定金。不过他一个药铺掌柜，有这么多饴糖做甚啊？哎呀，这商人都是无利不起早。甜心斋的饴糖进价370文，他300文买了我的糖，再略提些价转卖给甜心斋，到手便是进项，何乐而不为啊？那为啥咱不自己去找甜心斋啊？何必要拐他这道弯儿？傻呀你！这骊山镇就这么大，各个商户之间是盘根错节的。咱们是什么？咱们是初出茅庐的泥腿子，仅凭些微的价格优势，即便质量上乘，也不足以动摇甜心斋与唐方原有的合作。所以这个时候，我们就需要与甜心斋关系更密切的人出面才有可能。而李掌柜是甜心斋东家的小舅子，正是合适人选啊！师傅就是师傅啊！我这脑子绝对想不到这一层，师傅真是神机妙算。这是搜索引擎搜到了甜心斋的人际网，不然还是要费些周折的。师傅，你说什么呢？师傅，你说什么呢？没什么。我是说呀，这有了钱以后呢，咱们就能雇人买粮，置办锅灶，正式的把唐方给开起来了。在那之前呢，我还得去趟衙门，过个明路。小民宋怀平，拜见典史大人。小民啊，想开办一个唐方，需要官书文契，所以特来向您求取。哦，办唐方，好事啊！只是这章程繁琐，今日本官还有诸多事要忙，只怕没有时间处理。你明日再来。明白。典史大人为国操劳，小民改日再来叨扰。此人大有可为。你所请办唐方一事，本官已经查阅过，合乎规程。这是你的诏帖，拿好。切记依法经营，按期纳税。多谢大人，小民定当谨记。你既做饴糖生意，不妨把眼光放得长远些。如今灾荒不断，流民四起，不知何时就会起了祸端。咱们这儿镇守都司的军爷们辛苦，饴糖此物能饱腹提气，是犒军的好东西。言尽于此，你好自为之。小民定当谨记。多谢大人。既然大家进了我们宋记唐方的门，那有些章程还是得立下。第一呢，是手脚要干净，出了唐方，一粒糖都不准带走。第二，嘴巴得严，唐方里的事绝对不准外传。第三，听从安排，不得懈怠，如若不然，就别怪我宋怀平不客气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们干得好的话，我宋怀平是绝对不会辜负你们的啊！不仅有工钱以外，我们还会有赏钱的。我们俩一定会跟着东家好好干。
我。宋怀民，你开堂房招工，1个月1两银子，为什么不叫我们？是不是瞧不起我们几个？哎，长武兄弟啊，我这要招的是踏踏实实干活的主，而不是像你这样惹是生非的爷。哼，你说谁惹是生非？我们几个力气大，一个能顶俩，怎么就不踏实了？你再这样，信不信我们不走啊？真想留这儿？废话。行，这样，如果你们4个人加起来能打过2口，我就把你留下；如果打不过，从哪儿来回哪儿去。哼，宋怀平，你没有搞错吧？你让一个细狗跟我打，我一拳就可以把他打趴下。放马过来。师傅，我赢了。你们几个愣着干什么？上啊！2狗兄弟，你这手功夫，我宋长武服了。愣着干什么？我们走。慢着，看你们这身板子，制糖的精活是干不了了，但是搬糖运糖，看家护院应该是可以的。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要不就留在这儿，工钱照旧，干不干？怀平哥，不，东家，我们干。你放心，以后这院里的安全由我们保护。谁要是来捣乱，先问我们的拳头，答不答应？行，那长武兄弟，以后这几个就你带了啊。2狗，哎，你功夫好，教教他们。是，师傅。糖，我的，都给我滚！我死会投胎啊！我的，住手！信不信我打断你的腿？快走！东家，我是在保护咱们的货。再说了，他们都是些流民，说打也就打了。哎，控你的脾气，人家也是饿了么，情有可原。那是他们欺软怕硬，打不过咱。师傅说过，论技不论心。若师傅就如你这般行事，就凭你当初来坊里闹事，你现在还能有这1两银子的好差事吗？东家，我错了。看看他们呢，拖家带口，背井离乡，咱们不帮衬也就算了，你还要打断人家的腿，相安无事，各走各的路便是了。走吧。好。你确定这张卖身契是他妻女的吗？千真万确呀！你看，这上面写的清清楚楚。哼，抢我张记堂房的生意，以为这样就完了吗？今日我便要你好看！走，快走！娘！让！东家，住手！放手！滚！这不是张记堂房的张房主吗？你带着班头大人到我这儿干什么？这是你婆娘和闺女的卖身契，我请李班头来带回我的陶奴而已。这是常贵珍签的卖身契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且不说我跟常贵珍已经断了亲，就说我朝律法明载，只有为夫者才可以卖妻女，夫死嫡系长辈才能继承，所以我活得好好的，这张契书无效。哼，你说无效就无效，常氏是你的亲祖母，这签字手印俱全，按规矩。陶奴就该抓走，是吧，李班头？哼。宋房主，有这卖身契在，今天这人必须带走。你若不服，就去衙门告去。打人！
大人，阻拦公差可是大罪。速捎小路去镇上，请王典史来。是。怀平啊，你就认了吧，这胳膊拧不过大腿，你能拧得过关爷？早跟你说了，收了银子卖了人，你不听，现在人没了，银子也没了，你亏不亏得慌？就是，赶紧让官爷把人带走，别连累了我们老宋家。东家待我恩重如山，谁今天要想欺负东家和主母，先从我身上跨过去。夫君，不必为我得罪官家，你护着秀秀就好。我跟他们走。如果我连妻女都护不住，算什么血性男儿？好一个血性男儿！拿人，住手！住手！李班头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强抢民女，助纣为虐！王殿史，你怎么来了？并非我助纣为虐，张房主有卖身契。此契有违律法，形同废纸。本官身为典史官，有监督之责。你如此行事，是要本官治你个滥用职权之罪吗？王典史恕罪，是我一时糊涂。宋房主，今日对不住了。还有你，张房主，你诬告良民，该当何罪啊？小民知错，不敢了。念你初犯，赔偿50两银子给宋房主。若再敢生事，定不轻饶。拿来吧你！站住！来人！你二人强抢民女，跟我们去衙门走一趟。官爷，我是他祖母，我们是一家人，我冤枉啊，官爷！怀平，你给官爷求个情，我是一家二叔啊！宋房主，你看这……典史大人，您公正廉明，我怎么能坏了您的清誉？肯定是得大义灭亲。好啊，就应该这样，太棒了！好，带走。怀平，祖母错了，你救救我！怀平，二叔错了！怀平，二叔错了！怀平，棒啊！站住！你解开啊！没事吧？来，你悄悄跟上，带王典史到了家，把这包银子交给他。是。娘，王典史不过官城小吏，压一压李班头上课，这以后万一遇到更大的麻烦，那个都司的指挥使，我必须要去结识。搜索引擎，搜一下都司指挥使的详细资料。好的，宿主。夫君，今天晚上让我伺候你吧。难得见你这么主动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爹爹，娘亲，怎么了，秀秀？我刚才做了一个噩梦，好害怕。是今天发生的事让秀秀害怕了。我梦见一个穿黑袍子的，一个穿白袍子的，舌头伸得这么长，拿着锁链来抓我和娘亲，好吓人。秀秀别害怕，爹爹会保护你和娘亲的。睡吧。那宋怀平不知从哪里来的邪方，出堂量高不说，品质还上乘。再让他这样下去，别说我张记，只怕连你孙记堂房也要干不成了呀！
就算它质量好又如何？这里是府城，可不是你那骊山小镇。我背后的靠山可是周师爷，周师爷乃是知府眼前的大红人，得罪了我，就等于得罪了知府大人。放眼整个清源府，谁敢得罪知府大人？可那宋怀平阴狠狡诈，他甚至连李班头都不怕。当初我也不知道怎么想的，让一个泥腿子顶了生意。我怕他。你自己没脑子被人顶了生意，还以为人人都和你一样蠢啊？且等着看吧。他若不来这清源府便罢，他若来了，我让他一颗糖都卖不出去。师傅，咱们不是要拜见指挥使吗？怎么不过去啊？傻呀你！咱们都是平头老百姓，哪有资格去拜见啊？那咱们杵在这儿干啥？这样，一会儿你先按我说的做，你先这样。这断风岭啊，山高坡陡，倭匪藏得老鼻子深了。哎，又要轻装上阵，又要备足粮草。你这说话说的倒是轻巧。哎，这车马上不了山，能带多少粮食啊？总不能让将士们空着肚子剿匪啊！哎呀，都怪我！你说我把银子丢了，从这儿回家有2-3天的路程，总不能饿死在半路上吧？没有关系，我们不是还有饴糖吗？这饴糖一块可以顶一顿，我们有那么多块，足够可以撑到回家了吗？可是那也不顶饿呀。饿是不顶，但是可以补气血。我们走在路上靠什么？靠的不就是力气吗？饿点也无妨啊。2位小兄弟，请留步。军爷，找我有事儿啊？你们刚才说吃饴糖能长力气，是真的？回大人，当然是真的。您看啊，这饴糖啊是粮食所致，虽然它不顶饿吧，但是它可以补气血。走路的时候靠什么？靠的是力气。有一句俗话怎么说来着？叫做逃荒路上糖在手，饿着肚子也能走。对呀，粮草减半，再配些饴糖，既能轻装又能长力气，这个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好，我这就去买。军爷，这买饴糖啊，你得挑好的买。因为饴糖呢分普通饴糖和干饴糖。这个普通的饴糖啊，易粘黏，不易存放，而干饴糖不一样啊，干饴糖呢不仅体积小，便于携带，而且还可以存放更久的时间，所以要买就得买干饴糖。方才还不觉得，你这么一说，你这饴糖啊，好似跟其他饴糖不一样，确实干些。献丑了，咱们宋记糖坊啊，做的就是便于携带的干饴糖。您要是不嫌弃的话，您尝尝。不错不错。你就是糖坊东家。见笑见笑啊。今日呢，我们前来就是想来清源府的点心铺子上啊，寻些买主。这倒巧了，本君就是都指挥监事刘玉。你这饴糖啊，本君要2000斤。至于这价格嘛，承蒙君爷厚爱，这2000斤小人分文不取。但我只求一件事情，说来听听。请允许小人啊，对外言明，就说我们宋记糖坊的糖是清源府都司特供糖坊。有了这个名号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在州府到处的行走方便。如果以后军中有需要，我们会优先有价的提供给您。这点小事儿好说，你随我到都司，我给你开一个特供契书。多谢多谢。走走。师傅，福宜斋是清源府最大的点心铺，咱们先去这里吧。不，我们先去瑞祥斋。瑞祥斋，师傅，同行是冤家，
这两家有门挨着门，他们是出了名的不对付，咱为啥不选一间最大的铺子？哎，谁说我选的不是最大的？我选的就是。明明这间才是最大的那一间。不管了，师傅做什么都有他的道理，是吧，师傅？师傅，哎，师傅！二位想要点什么？有劳，我想拜访一下你们的东家。啊，我就是。您是哪位？本人呢叫做宋怀平，是历山镇河源村宋记堂坊的东家。这不是……不用说了，我们铺子有堂坊供堂，用不着你这种小作坊的猎堂。你尝都没尝，怎着是猎堂？我们宋记第一堂，万里挑一，整个清源府都没有这么好的。哼，要知道屎壳郎都觉得自己的粪球是香的，就你们这猎堂，还想进我瑞祥斋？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，我懒得跟你们这些乡巴佬在这啰嗦，赶紧滚！再不滚，我就让伙计们把你们打出去。我这一堂质量上乘，是都司的特供一堂。切，就你这泥腿子，还都司特供？你知道都司的大门朝哪儿开吗你？我这里有都司的特供契书为证。哼，什么狗屁契书？你真当爷好糊弄啊！冒充军需特供，打死你都不轻！来人，将他们给我打出去！哎呀，这可是清源府，不是你们那乡下野蛮之地，胆敢乱来，10颗脑袋都不够你们掉的！你怎么我都可以，反不该动我师傅。你今日不愿做这生意，还派人动手，以后也不必再做了。哼，你真当这世道这么简单？这清源府可是周师爷的地盘，到了这儿，1颗糖也不让你卖出去。在下王福，福一斋东家。方才远远瞧见小兄弟以1敌2，还真是人不可貌相，实乃英雄豪杰。气死对面的老匹夫才好啊！都是师傅教的好啊！咱里边聊，里边讲，咱里边聊。好，里面聊。我叫宋怀平，是历山镇河源村宋记堂坊的掌柜，这是我们自家做的糖，请您尝一尝。这饴糖还真是不错，什么价？350文。比孙记的便宜，品质也更好，着实让人心动啊！可是这州府不比县镇，人情往来各处关键，不单单是糖好便行。哎，小兄弟，不是王某看不上你这糖，只是实在是收不得呀。我这一堂是都府的特供饴糖，这你都不敢要吗？好小子，你还真是深藏不露啊！竟有都司为你撑腰，这饴糖我收了。咱们现在就签契书，若你只肯供我1家，我给你涨到500文。这府城之内呢，可以只有你1家，但是各县镇咱们得另算，可以吧？成，咱们签契书。好，行。他的糖你还真敢要啊？有何不敢？这可是都司特供，看清楚没？如假包换。啊，这竟然是真的！宋坊主，方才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你这糖啊是真的好，质量上乘不说，还是都司特供，这名话要是说出去，肯定要抢着买，所以呀，你的糖我全要了。你这老匹夫，欺人太甚，我跟你拼了！我欺负你又怎么了？这城府第1的牌号，马上就轮到我瑞祥斋了。行了，王掌柜，何必跟这种小人置气呢？咱们这就去签契书啊！哎，好。你说什么？他无论给你多少钱，我的价格都比他的高啊！钱多怎么了？一言为重，百斤轻。
你这种见利忘义的小人，你懂这道理吗？就冲宋房主这句话，这价格再涨100文。哟，多谢王掌柜。宋房主，宋房主，咱们再商量商量啊！宋房主，哎呀，这次断风岭剿匪全靠着轻装上阵，打了匪徒一个措手不及。这才凯旋归来。刘进士，这次你功不可没，本军呀，定要重赏你。来，坐。多谢指挥使。可是啊，这回不全是末将的功劳啊。这次啊，多亏了宋怀平，此人非同一般。有了他的提醒，末将才会想到这个法子，剿匪才如有神助啊。不过是个唐方的方主罢了，你倒是高看他。并非末将高看他，而是此人确实是胆识过人呐。别的小民见到军爷，不是谄媚，便是害怕，而他不谄不怕，反倒能适时推荐自家干仪，以2000干仪换一封特供契书，实在是聪明绝顶啊！听你这么一说，倒是有几分小聪明。罢了，看在他这次提供军需的份上，且这干仪啊的确不错，本军啊就赏他个造化，将他的干仪供为军需。遵令，末将这就去找宋怀平。宋怀平，有点意思。老爷，好他个泥腿子，竟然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！发生了何事啊？那个姓宋的，不知怎么竟然攀上都司的关系，还打着特供的旗号，把饴汤卖到了福一斋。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这小子阴损得很，不年不节的，也不犒赏军兵。都司干嘛要买饴汤？肯定是他使了什么见不得人的手段。你要不赶紧制住他，只怕这府城的唐氏就要改姓宋了呀！去查清楚他是怎么走上都司的关系，走了谁的门路，使了多少银钱。是。就算他卖进了福一斋又如何？这里是清源府，可不是你那穷乡僻壤。在这清源府，是龙他得给我盘着，是虎他得给我卧着。我还真就不信姓宋的泥腿子能攀上都司这棵参天大树。东家，查清楚了，是都司那边剿匪得轻装上阵，因此买了些饴糖，凑巧就便宜了那姓宋的。原来是一锤子的买卖，我还以为多长久的生意呢，还打着特供的旗号。王福那个蠢蛋，3言2语就被骗了。走，我们一起去拜访周师爷去。好，小心点啊！哎，好。周师爷，就是他们，给我拿下！哎，等等，不知阁下是哪位？宋某合法经营，按期供货，为何要拿我？真是有眼不识泰山。这位啊，可是府衙的周师爷。哦，原来是周师爷，我还以为是知府大人亲临了呢，那么大架势。你小子，好大的胆子！宋怀平，你这骊山镇堂坊的科税，可在清源府补缴啦？还有这制糖之法和有工坊出具的勘核凭证，这都没有。你这是私售劣货，违规经营，糖车查封，人带走。你血口喷人！我们手续齐全，糖也是上好的。师傅，他们这简直就是诬陷！孙房主，你我本是正当竞争，各凭本事。你这么利用周师爷，也不怕都司怪罪下来，回头连累了周师爷？哼，你真以为都司会为你这个泥腿子撑腰啊？我看你是死到临头了，还敢嘴硬！来人，给我上！走开！我看谁敢动！啊！哼！怎么回事？谁要拿我都司的人？刘进士，
啊，宋房主，这次你的干仪可立了大功了。指挥使大人这回特意叮嘱，将你的干仪定为军需。这是定金。多谢大人厚爱，我一定保质保量，绝对不会辜负您对我的期待。只是这个眼下，这小子有这么大的靠山，你为何不早说？周师爷，你好大的威风，竟然连我司特供军需你都敢拦！哎，金氏大人饶命啊！小人愚昧，小人也是受别人蒙蔽，求金氏大人恕罪。带着你的人滚！再让我知道你为难宋房主，影响军需供应，休怪本军按军法处置。谢大人开恩，小的这就滚。等等，周师爷也是被人利用啊，情有可原。只是这个蒙蔽周师爷的小人，是不是应该严格惩处？周师爷，你以为呢？还不将这诬告良民的贼人拿下！周师爷，咱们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你就不怕我把你这么多年贪赃枉法的事说出来？拖下去，赶紧拖下去！姓周的，你不得好死！小人一定严查孙继堂法，绝不姑息。多谢大人解围。你是我都司的人，自然不是谁都能欺负。师傅，太好了，咱们以后有靠山了啊！流民来了！流民来了！流民来了！快关店啊！最近不是一直有流民吗？怎么突然这么慌张？快讲，这有吃的！师傅，给我，小心流民！我的馒头，我的馒头，我的馒头啊！这不对啊！城中虽然一直有流民，但有官兵巡逻，也有府衙安置，他们根本不敢聚众闹事啊！这不像是城中原有的流民，倒像是从外城涌进来的。搜索引擎，搜一下，怎么回事？搜索完成。这些流民是被段风岭三当家设计驱赶进城的。段风岭不是已经剿过匪了吗？难道这三当家是漏网之鱼？再帮我搜一下具体情况。紧急闭城，不许逗留，百姓归乡。紧急闭城。师傅，不好了，城门关了，咱们回不去了。走，去前面的客栈避一避。好。搜索引擎搜不到还没发生的事，也不知道三当家故意驱赶流民到底想干什么。我要不要把这消息递到都司？可那些山匪都是亡命之徒，我若插手，万一招来祸患。算了，我个小老百姓操那么多心干什么？让那些吃皇粮的操心去吧。走水了！走水了！都司粮库走水了！趁乱纵火，调虎离山，好毒辣的计谋啊！粮草若被焚，如今正值灾荒，军营乱了，三当家再趁乱挑起祸端，这清源府会受到影响，就连骊山镇也难逃厄运。不行，不能坐以待毙。师傅，您没事吧？哎呀，去看看走。师傅，等等我！快！哎，这水井离得远，还井深水浅，打1桶水就得半晌，根本来不及灭火呀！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刘进士，不是刘进士，你这样救火不行的呀！宋房主，你有办法吗？先立刻分兵，一路移除下风处杂物，清除隔离带；另一路用沙土和浸湿的棉被覆盖火源，高举空气。快！宋先生说的做。军师大人，沙土和棉被不够用，刚控制住的火势又烧起来了，远水解不了近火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，这一时半会儿我去哪弄这么多水呀？搜索引擎，紧急扫描清源府城地下水资源分布，特别是公司粮仓附近，找可供紧急挖掘取水的浅层水源或暗河。检测到目标区域，院子里东南角正下方7尺有一条废弃古河道支流，水量充沛，定位坐标已发送。刘进士，现在派人挖院子东南角7尺之下必有水源，快去挖！那怎么可能啊？别说7尺，就是17尺也见不到井啊！况且这离河道那么远，怎么可能有水？宋房主都急着救火呢，没有余力胡闹啊！我愿意向上人头担保。这人家都已向上人头担保了，你还愣着做什么？按照他说的去做。好，快挖，给爷赶紧挖，多来几个人一起挖。
大人，出水了，出水了！太好了！快，大家取水救火！快，救火！妈呀！辛苦了。这次啊，真是多亏了宋房主啊！哎，幸不辱命。原本以为啊，你只是个有点小聪明的乡野小民，没成想你竟有救难之才。这次你保全粮草有功，本君必当重赏。多谢大人。小民呢，也只是尽己所能。正所谓多斯文则百姓文，再加上小民本就有点小私心的。你倒是诚实的很呐，不似那些沽名钓誉之徒，这才是真正的英雄豪杰呀！只是火虽扑灭，但流民之患未解。突然涌入这么大批流民，实在蹊跷，怕是另有祸端呐。大人，要不从刘匪那边开始查起？刘匪？你是说段风铃匪患未清，尚有余孽？正是。好，本君这就派人去查。将士们，走。东家，您和二哥兄弟昨晚忙着救火，一宿没合眼，不如今天在城里歇息一晚，明早再走。昨日城中大火，这曼娘和秀秀都不知道情况，现在肯定心急如焚。师傅说的是，师娘肯定担心坏了。那咱们快走吧。走。大人，他就是宋怀平，都是因为他，小的不得不查处了孙继堂坊，让大人您的孝敬少了一大笔。一场大火让他出尽了风头，就连梁指挥使都对他青眼有加，难怪不把我这个知府放在眼里。大人，他今日敢逼咱查处了孙家，明日就敢打着都司的幌子骑在您头上，趁着他羽翼未丰，不如……他才立了大功，这个时候出事，都司查起来都是麻烦。为了那个泥腿子，不值当。正是因为他刚出了风头，才更好嫁祸给山匪余孽。要是错过了这个机会，再下手就晚了。梁指挥使可是说要重赏他，万一他想当着清源府商会会长，那往后您的孝敬恐怕就全没了。那你看着办，务必干净利落。他不是觉得我只是个区师爷吗？我倒要让他看看阎王殿的大门朝哪儿开。东家可真神了，连指挥使都对我们客客气气的。那当然了，我师傅可是山是我开，留下白鹿才。哪来的毛贼敢拦我们的去路？搜索眼睛，搜索一下，搜索都司派出的哨兵在什么地方？请知道都指挥使杨进正率清兵于西北3里处，现发送位置坐标。程武、二狗，我们往西北方向撤，边打边撤。大胆匪徒，竟敢在光天之下行凶！上！官兵，上！快跑！快跑！且慢，我认为这些人并非是真正的山匪。宋房主何出此言？大人请看，外衣粗布，里衣却是上好棉布，显然外衣是临时换的。再看他的刀，虽刻意做旧，但形制与官刀一般无二。他们是官差假冒的。说，谁派你们来的？回指挥使大人，是周师爷，是他让我们假扮段风岭余孽，劫杀宋房主。周师爷虽因孙继堂坊的事与宋房主有点过节，可也不至于冒着得罪都司的风险杀人。说，到底有什么非杀不可的缘由？大人明鉴，小人不知，小人只是奉命行事。宋房主放心，此事本君必会查清，必会给你一个交代。
带走。大人，既然他们想嫁祸山匪余孽，咱们何不来个将计就计？哦，怎么个将计就计？那段风岭余孽与周师爷早有勾结，只需按小民说的，便能将他们一网打尽。我跟你说，咱们可以这样，然后呢，就这样。好一个将计就计！先生真乃神人也。只是先生怎知这周师爷与段风岭有勾结？流民暴动，非余孽单独可为，城里必有内应。清源府看着是陈知府坐镇，实则是周师爷一手遮天，能将那么多余孽神不知鬼不觉藏起来的，只能是周师爷。先生说的确实有道理，可是红口白牙说了不算，得有实证才行。实证就在他书房的柜子里，必有与山匪往来的密信。好，本君这就派心腹暗中调查，若属实，那就按宋房主说的办。劳烦宋房主先随本君回城。一切听从大人安排。大人。宋房主不，该尊称一声先生。宋先生还真是料事如神，这周师爷真是活腻了。传我将令，按计划行事。是。都指挥使梁大人有令，骊山镇宋继堂坊坊主宋怀平协助剿灭山匪余孽，特赏银1000两，粮米各110，以彰其功。派去的人全部当作山匪就地处决，也可放心了。这宋怀平屡屡坏我好事，还想踩着我的脑袋高升，绝不能轻饶他。送信给山里那位，告诉他，飞扬带着后赏归家，机不可失。好你个！好好的房主不当，非要坏我们好事儿！今天我就让你白刀子进，红刀子出！兄弟们，给我上！上！杀！杀！杀！糟了，中计了！感谢宋先生为我扫清余孽，幸不辱命，把他给我带回去。梁大人，带这么多兵过来，所谓何事啊？拿人！周师爷，3当家已伏法，人赃并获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饶命啊！带走！饶命！梁大人，周师爷犯的事儿与本官无关呐，与本官无关呐！你贪赃枉法，收受贿赂，你真以为本君不知道吗？若你现在如实招认，本君可以念在你是被周师爷挑唆的份上，饶你一命；若你抵死不认，那就等着禀告上京，将你抄家灭门。别，梁大人，下官认，下官认。好，那本君便饶了你这次。那周师爷抄家一事，就由宋先生来办。宋先生乃一介布衣，抄家这等大事儿，怕不合规矩啊。是，全凭梁大人安排。下官这就受命宋先生为查抄官，专门负责查抄周师爷。还不去写受命书？是。方才见先生皱眉，可是不满梁某对陈知府的处置？小民不敢。陈知府虽昏聩无能，且收受贿赂，但为人胆小怕事，不易惹出事端。总比革职查办了他，上京再派来个更贪还更难对付的要好。陈知府啊，收贿赂是真，但是这胆小怕事就未必是真，只怕大人看走了眼，再害了这满城百姓。多谢先生提醒，我回去必对他严加看管，绝不让他祸害百姓。在这世道，能得大人庇护，是清源府百姓之福啊！先生大才，
区区乡野实在可惜，不如入我军中参赞军务，我必将。承蒙大人厚爱，小民心领。小民是个俗人，贪生怕死，只想赚点银钱傍身。不过大人日后若有差遣，怀平定义不容辞。好，有先生这话，梁某便安心了。从今往后，先生之事便是我梁进之事。这便是我都司令牌，有了它，先生可随意出入都司，并可调用100人小队。先生莫要嫌弃，一定要将其收下。多谢大人呐！师傅立了这么大的功，梁大人也不说赏师傅个1官半职啊。陈知府不是封了东家个查抄官吗？这不就是官？这算什么官儿？一时的罢了。查抄完还是白身。查抄可是肥差，你懂什么？那也不如当官好啊，好歹当个师爷，就像周师爷一样，多耀武扬威。东家，梁大人当真没给您个1官半职啊？给了，我没去啊。为啥不去啊？有再多钱都不如有个官身啊！当官有什么好啊？勾心斗角、争名夺利，一个不慎，满门抄斩。师傅说的有理啊。再说，古有刘备3顾茅庐，请我一次我就去了，有什么稀罕？若要梁进真高看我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还需些火候。师傅果然高瞻远瞩，如果是我的话，当时就应了。那在梁大人面前，只有伏低做小的份儿，还得感谢他的知遇之恩呢。东家真是神人，得不到的就是最好的，哪有那么复杂？东家，你可回来了。曼娘呢？在火房。坊里这么多伙计，又不用他去烧火，他去火房干什么呀？东家，你前个该回来没回来，主母急得2宿没合眼，只能不停地给自己找活干，连搬粮食的粗活都抢着干，劝也劝不住，估摸着只有忙起来，心里才能踏实点儿。夫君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？你都不知道，我都快担心死了。我来晚了，实在是抽不开身。你知不知道外面多危险？说是有匪患，又说城里走水，火映红了半边天，我都吓得睡不着觉。是我不好，让你担心了。没事，现在我不是回来了吗？看清楚了吗？是不是全虚全伪？你还笑？我都快吓死了。我要是能娶到知冷知热的媳妇儿，该多好啊！就你这细狗，浑身上下哪儿都咸，哪有婆娘愿意嫁你？这才刚回来，又要走啊？师娘，师傅得赶紧去抄周师爷的家，这可是指挥使梁大人派的活，要不是怕师娘担心，应该先抄完家再回来的。好吧，那我先去收拾东西。二狗，二狗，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先别急着走，好事儿，天大的好事儿！娘，啥事儿啊？王媒婆跟来说的，有个外乡来的小娘子，说是逃难来的，人家说了不要彩礼，只求个安身立命的地方，让你赶紧去相看相看。我去晚了，怕被别人抢了先。这还是算了，我得跟着师傅去府城办正事，回来再说。这么好的小娘子，等回来肯定就定给别家了。抄家这种事情，有常武跟我去就行了。你快去相看，若真是个好姑娘，你可得要好好珍惜呀。谢谢师傅，那我先去看看。记得啊，眼光放亮些。那我去了。东家，看来咱们堂坊要办喜事了。走吧，咱们去瞧瞧周师爷的家底。宋先生辛苦辛苦啊！可需本官调派些人手过来。陈大人费心了，
这边已经查抄的差不多了，无需再加派人手，只是核对还需2日。周师爷这家底着实丰厚。哎，区一个师爷能有多少家产？以本官看呐，这3、5千两银子是顶天了。这清单嘛，无需列太长，慢慢来，不急。这是让我贪墨大部分，只上报零头，真是蛇鼠一窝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多出的银子可以拿去安置流民，全当是赈灾银子。陈大人的意思，怀平明白了。大人，这些流民如今安置在何处啊？这些贱民，乌泱泱的一大群，只会冲本官讨饭吃，烦人的很。本官将他们安置在城西的荒院，省得他们惹事儿。那就劳烦大人带我去看看吧。程武，你在此盯着。搜索引擎，帮我搜索一下这些流民的症状和古代哪种病的症状相匹配。症状高度匹配鼠疫及黑死病，古代无有效治愈手段，蔓延极快，死亡率高达75%至90%。现发送最可行治疗方法，死亡率可降低至15%至30%。陈知府，不过是一群贱民感了风寒而已。先生，看也看过了，走吧。陈大人，这绝非风寒，而是鼠疫，也就是黑死病啊。不过也不用太过担心，我知道治疗方法，只需要按我说的做，大部分病患都可治愈。黑死病，这可是染上必死的疾病啊，怎么可能治愈？先生，您可别吓本官，本官不禁吓呀。淋巴肿大如卵，色呈黑紫，这是鼠疫的典型症状。那赶紧走！大人，这些病人得赶紧救治。救什么救啊？这是要命的病，一旦沾上就完了，直接一把火烧了事儿。烧了？烧什么？嘘，小声点儿，让他们听见闹起来，可不好收拾。当然是把这些贱民全烧死，省得蔓延开。咱们赶紧走，本官这就吩咐下去，封门烧人。陈大人，你是百姓的父母官，怎么能说烧就烧？你就不怕朝廷怪罪下来，直接将你抄家灭族？先生，本官都听你的。你现在立刻派人将有病状的流民隔离安置，严禁任何人随意出入，再将荒院里里外外全都撒上石灰，还要多请些大夫、药仆帮忙诊病煎药。这么一通下来，得花多少银子？一群快死的贱民，不值当。方才不是还说都听我的？再说了，府衙的银子也不是你一人的银子，这是朝廷的银子。你再这样推三阻四，那我就只能上报给梁大人了。别，先生，本官听你的，本官自己按照你说的办，这就去办。大夫已经按照先生交代的法子治疫，药材有短缺的，也去别的县镇采买，石灰也都撒了，还有梁大人亲自监督。这下先生该放心了吧？先生竟还懂得治鼠疫，实在是清源府的福气。大人过奖。这里污秽，先生还是先回吧，家里还有一大家子等着您呢。是啊，先生，你有大才，还有许多需要您的地方，您可别在这儿沾染病气。那怀平便告辞了。搜索引擎给的法子必然不会错，只要按照法子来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希望他们都能早点痊愈吧。夫君，抄家之事可还顺利？3年清知府，10万雪花银，区师爷便能敛财至此，你可见这朝廷都烂到根子上了。是，如今灾祸连连，恶嫖载盗，朝廷却不闻不问，赈灾银一文不见，苛捐杂税倒是不减反增。若非咱们靠山吃山，如今又有夫君撑着，只怕我们也难逃一子而食的惨境。
眼下最要紧的就是防疫。府城出了疫病，隔离了不少人。我带了一车石灰回来，明天早上便让村长带一些人把咱们村里里外外全部都给扫一遍。疫病严重吗？死人了吗？死人倒是没有，放心吧，我会安排好。秀秀呢？这段时间别老出门，尽量待在家里面啊。秀秀打柴去了，一会儿应该就回来了。等他回来，我叮嘱他。行了，不说这些了。二狗呢？他不是相看媳妇去了？相看的怎么样？啊，一眼就相中了。那个姑娘虽说是个孤女，但模样周正，眼神啊清亮。二狗喜欢的景已经定下了，后日就是黄道吉日，到时候就简单办一下。那是好事儿啊。那到时候我这个做师傅的，是不是应该给他包一个大红包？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翠姑，翠姑，你怎么了？黄窗，是鼠疫！快点，将他扶到后院库房里面隔离起来，所有人不得靠近。师傅，是府城的鼠疫传过来的吗？我这婆娘还有救吗？我尽力而为吧。师傅，翠姑这些天一直住在我家，跟我娘住在一个屋。疫病进村了，这可咋办？老天不给活路啊！怀平，你赶快拿个主意呀！这可都是咱们的族亲啊！是啊，东家，村里家家户户都有唐方的伙计，咱们大家可都是听你的。通知全村，所有人不得擅自离开村，一旦发现症状，立即禀告。如果有人敢隐瞒，直接扔到后院去喂狼。好，都听你的。敢撞我东家，找死！哎，干嘛你？对不住，对不住。兄台，你们这是打哪儿来啊？怎么突然多出来这么多流民啊？是流寇一路从北边杀过来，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。你没看跑出来的都是年轻力壮的，老弱病残都死绝了。不行，告辞。东家，这宋房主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快走，快回村去啊！李掌柜，你要出远门啊？我现在急需一批药材，村里不少人都病倒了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要药材？我得抓紧跑了。哎，掌柜，人命要紧，还请您行个方便。哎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快！要什么药？抓了赶紧回去，我也得跑了呀。哦，我要的药材都在这个单子里面。哎呀，你这抓的药有点多呀，我得去药库给你抓呀。常武来帮忙。哎，等一下。哎，掌柜，你那么匆忙，是得知流寇的什么消息吗？何止是流寇啊！我得了确切消息，府城闹了疫病了，黑死病。这可好，北边是流寇，东边是疫病，西边是山，南边是河，这真是上天无路，入地无门了，要了命了呀！那掌柜的，你这是要往哪里去呢？我肯定要去南边坐船啊！我听说上京那边还安稳一些。宋房主，听我一句劝，抓了药啊，抓紧回村。你们那村子穷乡僻壤的，流寇他看不上，疫病啊，他也不容易到。窝在家里啊，最安全。来，快！搜索引擎，紧急搜索一下流寇的人数。流寇总人数11858人。什么？流寇的人数都突破1万了？不是，都司的驻军也不过3000人啊！搜索启动，
再帮我搜索一下流寇的确切位置和他们的动向。流寇呈包抄之势前进，位置分散，最近的分支小队122人，约3个时辰后途经河源村，请发送具体座位。3个时辰，也就是6个小时。你要的药都在这儿了，给了银子抓紧走。抽我！你现在立刻、马上、尽快拿着这些药回村，让所有的村民全部躲起来，有病的人分开躲藏。流寇3个时辰内必到。我先去最近的地方搬走兵。东家，太危险了，我跟你去。哎呀，时间来不及了，我们必须得兵分2路，赶紧分开行动。东家保重啊！银子，你还没给银子呢。掌柜的，保重啊！娘，翠姑，流寇要来了，村民们都往山里跑了，咱们快走吧。娘这病怕是好不了了，就不拖累你了。你带着翠姑走。娘，要走一起走，我背你。这可是黑死病，治不好的。你别管娘，你快走。你要不走，娘就一刀扎死自己。快走！娘，我师傅说了，能救就一定能救。快走！二狗哥，我留下陪着娘。我们有疫病，流寇不敢靠近的。你没事，你快走吧。哎呀，娘的，这村子里都怎么了？搜搜看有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。快藏起来，别出事儿！你要敢出声，我就杀死自己。别过来！哎，竟有2个如此俊俏的娘们儿，兄弟们，今天晚上我们可是有乐呵了啊！你别过来，我们有疫病，黑死病，会死人的。真的晦气！翠姑，真晦气！走，去下一家看看。小子，翠姑，开门，开门！我要杀了你们！娘，翠姑！娘，翠姑，娘，翠姑，你们醒醒啊！你醒醒啊！二狗，流寇发了信号，咱们走吧。啊，流寇马上就到了。我不走，我要陪着娘，陪着翠姑。你是要给他们报仇，还是要在这里等死？这几个流寇是死了，成千上万个流寇等着你杀呢。师傅，我答应你，我要杀光那些。村长，流寇援兵马上就到，见到同伴全灭，必然怒而焚村。这河源村一时半会儿怕是待不住了，咱们得即刻离开。咱们村的209口都在村口集合，就等你发话了。好，那就老弱病残和骑兵共骑，其他人徒步，以最快的速度赶去府城。二狗，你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的安葬你娘和翠姑的。起来吧。师傅，带我去报仇。来。
乡亲们都安置好了。安置好了。周师爷的家里是真不小，地上床上都睡满了，将将几下。夫君，你今天辛苦了，早点休息。那我来帮你宽一把。那我也帮你宽一把。先生，不好了，快出来，找你有点事。我去一下。梁大人，何事惊慌？先生真是无所不知啊！你一进城就提醒我们严查，果真揪出了里应外合的内奸。只是流寇还是攻城了，他们有1万余人，我们只有3000，一旦城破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先生，求求你想想办法，救救这全城的百姓吧。这城中没有做火药的材料，隔空取物也取不了那么远，而且时间紧迫，眼下只剩一个办法。这样，你现在去集市的所有杂货铺、灯笼铺买下所有的孔明灯，然后再将粮仓里面的面粉分成小袋，绑在孔明灯上，运到城门口，要快。这面粉、孔明灯，先生这是何意啊？如今守城需要的是滚木石和火油箭矢啊！来不及说那么多了，这次能不能守住城门，就在此一举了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去。夫君，我要去阵前，你在家里哪里都不要去，好好的守着秀秀。如果城破，你就躲到书房的地窖，那是周师爷藏赃银的地方，非常的安全。夫君，你已经出了主意了，让将士们去应对就好了，你又何必自身涉险？刀剑无眼，咱们过好自己的小家不行吗？皮之不存，毛将焉附？城门破了，这满城皆是炼狱，哪有咱们安身立命的小家？所以，我必须去。你在家里好好的，带着秀秀，这样我便没了后顾之忧。夫君，你去吧，家里有我，我会照顾好我们的小家的。走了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准备好了。先生，这到底是何意啊？一会儿啊，点燃孔明灯，待灯飞到敌人头顶之时，射穿面粉弹，到时候就会烟雾弥漫。这时候火箭齐射，引爆面粉，重创敌军。面粉那不是吃的吗？也能震慑敌军？先生说的话，梁某自然信的。只是今夜月明星稀，根本就没有风，这孔明灯如何才能飞向敌军呀？古有孔明借东风，今日我就要效仿孔明，用孔明灯来借东风。但是现在没法，不过一会儿肯定有。借东风？这真的能行吗？我师傅说能就一定能，你们要是不信，就别大半夜的求到我师傅门前。咱再等等，再等等。他娘的，等这么长时间，哪来的风？先生，您看这……再等等，外头杀成什么样了？城马上就要破，你还要等等？你个做堂的，懂什么守城？不会是在拖延时间？先生，事关重大，你若不行，一定要直说，可千万不要拿全城百姓的性命开玩笑。姓梁的，别以为你是指挥使，我宋长武就怕你。我东家何等大义之人，怎会拿全城百姓开玩笑？再侮辱我东家，别怪我宋长武的拳头不客气。是梁某失言了。不等了，我看他就是个奸细，想骗我们粮草，贻误我们战机。我现在就杀了他！住手！不得对先生无礼。你才是奸细！若不是先生告诉我们城里有奸细，城门大开着，轮得着你在这狗叫？荒口小儿，我今日杀了你们这群奸细！哼！师傅，
风了，起风了！是东风，真是东风！宋先生竟真有此神功。朕先生神威，有我清远必胜。将士们，还等什么？快点灯！报！火箭引爆面粉，炸得流寇溃不成军，正往西边撤去。先生真的是智勇双全，能掐能算，还能借东风，难不成真的是紫微星下凡，圣人转世？我师父就是神！此战能反败为胜，全倚仗先生力挽狂澜。请先生先恢复休息，待我肃清敌军，再与先生把酒言欢，痛饮庆功。好，祝梁大人凯旋归来。宋先生，方才对宋先生动刀，小人罪该万死。待追击残军归来，小人必负荆请罪，是杀是剐，绝无怨言。嗨，私仇都是小事儿，冲阵杀敌，守护百姓才是大事。是，先生之言，小人定铭记于心，不杀光流寇，誓不归还。师父，俺也要去，我要为我娘和翠姑报仇。我也去，我要帮二狗报仇。去跟刘金婶要铠甲，不然不准去啊！是。众将听令，打开城门，骑兵为先锋，步兵紧随其后，乘胜追击，定要斩尽所有流寇。得令，上！夫君，仗打得如何？嘘，仗啊，大获全胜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我夫君一定能行。秀秀咋了？得疫病了？没有，只是普通发烧，搞得我也吓坏了。我也以为是一病呢，吓死我了。曼娘，辛苦你了。不辛苦，我的夫君是要成大事的人，外面的风风雨雨我不能替你分担，但是我一定会守好我们的小家。我和秀秀啊，绝对不会成为你的累赘。得妻如此，夫复何求？我们去歇息吧。走水了，城西走水了。陈知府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谁放的火？城里的百姓，他们得知这里来了疫病，怕疫病扩散，趁乱放火。本官赶来时已经迟了，可怜这些流民全部惨死。今年流寇攻城，全城宵禁，是谁会冒着当奸细的风险过来放火烧流民？本官正在追查。凶手是谁？你有心知肚明。当初你答应我不放火烧人，现在为何又阳奉阴违？真的与本官无关呐！你要是再不说实话，我就禀告梁大人，揪出真凶，就地正法。宋先生，本官这么做也是为了杜绝疫病源头，是外有流寇，内有疫病，内外交困，本官也是一心为民呐。一心为民，恐怕你只是为了你头顶上这个乌纱帽吧？还有你这条狗命，我都说了可以治可以治，你这是草菅人命！本官保证往后再也不敢了，请先生饶了本官这一次。饶了你？
他们烈火焚身的时候，你饶了他们吗？你不饶他们，我怎么饶你？宋怀平，你是不讲情义是吧？好，这可是你逼本官的，来人，杀了他！陈大人，你确定你能杀得了我吗？哼，梁指挥使和刘连氏都出城追杀流寇去了，你以为还有谁能救得了你啊？本官现在把你杀了，再嫁祸给流寇奸细，神不知鬼不觉，哈哈，还不快动手！5、4、3，2，你在倒数什么？1，住手！啊！先生，你没事吧？陈永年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瞒着本君，行如此伤天害理之事！梁大人，本官都是为了，你怎么知道梁大人会及时赶来？你到底是人还是神？先生受惊了，梁某督察不力，愧对先生，愧对这些枉死的百姓。我还是低估了宁臣当道的残忍，就连这个贪生怕死的小官都能够草菅人命，那京中的那些大臣又该何等的猖狂！明明他们的病可以治，明明说他们可以不用死，怨鬼激愤，祭田婴，全派昌河，寇天昏，弃肃某公防义士，杀人如草，不闻声。先生，梁某有一事相求，望先生应允。大人，这是为何？快请起。皇上有旨意，说我除寇有功，让我进京领赏，还不准我带兵前去，此行只怕是九死一生啊！还恳请先生与我一同进京，助我一臂之力啊！但是你乃有功之臣，这是为何呢？先生怕是有所不知，自天子登基以来，太后就以天子年幼为由执掌朝政。如今天子虽已即冠，可太后专权，天子仍是傀儡。只怕这召回的诏书也根本不是陛下下的，而是太后啊！我刚刚占算了一下，大概已经知道大人的情况。你原本是保皇党，只是因为官职低微，不成气候，所以没引起太后对你的重视，只是把你一贬再贬，贬到了清源府。但是此次声名鹊起，大败流寇，又引起了太后的重视，这才使得你招来忌惮。先生果然是无所不知，梁某只是稍稍说了两句，先生便已知晓全局。此番进京，梁某生死事小，只怕祸及麾下的将士，也怕这朝廷本就不多的忠臣再受重创啊！唯有先生才能在死局中求得一线生机，恳请先生助我一臂之力。慧姐，再过！大人，实不相瞒，我原本只想守着妻儿，过富甲一方、天伦之乐的生活，但是并不想入仕为官，勾心斗角。但是国之不国，民何以安？梁大人，请起。这件事，宋某应了。大恩不言谢，有先生在，我海清河晏有望了。只是啊，咱们这明面上不能带兵，
但是暗地里不能不带，咱明面上不带了，正好不给他发难的机会。但实际上啊，我们只需要……就这样，然后呢，把他暗地放在这。梁某全听先生的。要去上京，上京路途遥远，这眼看着就要入冬了，我得抓紧时间给你们爷俩做2身大棉袄。秀秀啊，秀秀她长得快，得做得宽大一些。我们要去哪？时间紧吗？我得去赶紧扯布。不必再忙活了，这次就我自己去，你们娘俩留在家里待着吧。啊，也是，我的夫君是要成大事的人，带着我们难免会觉得累赘。你放心吧，家里有我，你只管去吧。此次进京，危机四伏，梁晋自身难保，我亦如履薄冰，我怎么能让你们娘俩陷入到如此险境当中呢？留在这里，梁晋的旧部可以照应，还有唐方可以立根，你们安全了，我才能没有后顾之忧。我懂，我都懂。我的夫君是大英雄，救了满城的百姓，现在又要去救全天下的百姓。但是我想再给你生个孩子。怀平啊，你放心去吧，刘金氏暂代知府之责，已经安排下人手帮着咱们重建河源村。咱们村呐，全仗着你才走到今日啊，不然，你出去之后千万要保重身体，咱们全村人都盼着你平安归来呀。东家，堂坊的事情就交给我，我宋风一定会把堂坊操持得红红火火，绝不辜负您的托付。辛苦你了。爹爹，你一定要平平安安的，秀秀在家等着你。好。夫君，你放心吧，家里有我，我一定守好咱们的小家，等你回来。放心吧，先生，一切有刘某在，刘某定会照顾好先生的妻女和乡亲们。常武、二狗，你俩可当真想好了？这次进京，就是进了龙潭虎穴，一旦踏入，这再想出来可就难了。师父，俺娘和翠姑都死了，你就是我世上唯一的亲人。我宋二狗誓死追随师父，刀山火海，万死不辞。东家，我宋常武本就无亲无故，了无牵挂，只想跟东家干一番轰轰烈烈的大事业。倘若能青史留名，也不算在这世上白活一遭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去龙潭虎穴闯一闯。停！前方3里有山匪。咱们从小路包抄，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先生莫不是有千里眼，3里外的山匪都能看到？都说了，我师父是神仙。从这边走。探子不是说了吗？前面有队肥羊，怎么还没来？老大，你说他们是不是走岔了？算了算了，走，撤！宋先生真是神了，未卜先知。这世间就没有我们东家不知道的。宋先生真是神人也，不费一兵一卒就能杀尽所有匪徒，梁某佩服。暂停。可是又有山匪。来，有多少我就杀多少。我宋二狗
就喜欢为民除害。这次不是山匪，而是太后的杀手。太后的杀手武艺高强，怕是不好对付，咱们要多加小心。我有办法，咱往这边走。怎么还不来呀？他们不是朝这儿过来？人呢？会不会消息有误啊？再等等，太后懿旨，务必截杀，不可有事。走，去看看。咱们这一路危机重重，多亏有先生相助。有先生在，咱们定能拨乱反正，重振朝纲。先生，前面就是上京了，我等已安全抵达。师傅，咱们快过去吧。不急，现在进去会有杀身之祸。先生，这是何意啊？我等已到城下，难道太后敢在光天化日、众目睽睽之下动手？我乃奉旨回京，此刻在城门口动手，也未免太过明显啊！上京布防图，这可是朝中机密啊！只有太后和丞相才有此图，先生怎会也有？梁大人，请看，这平日城门口守军就这么多，所以呢，你先派人进去查看，到底有多少守军，特别是弓箭手。去探。是。报，城门口的守军增多，尤其是弓箭手，增了1倍。先生，这是为何？当然是为了对付咱们。太后加派重兵，特别是弓箭手，就是为了等咱们到了吊桥中央之时，进退维谷之时，只要有一个人高喊那不是清远军，那是流寇，再直接射出冷箭，就能将咱们全部射杀。届时城头混乱，谁又能分清是谁喊的？又是谁先放的箭？事后不过再找几个替罪羊顶罪罢了。咱们就只能出生未捷身先死，死了呀也是白死。好歹毒的计策，若非师傅点醒，咱们此刻恐怕已经成了阶下亡魂了。师傅，咱们该如何是好啊？等他不得不开门的时候，亲自迎我们进去。先生，这怎么可能啊？太后对我恨之入骨，怎么可能亲自出城迎接啊？我说可以就可以，你只需要将这个单子东西备好，然后再磨成粉，分装成小弹，便可。按先生说的，快去。是。先生，你要的东西准备好了。先生，这到底有何用啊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哎，师傅这到底要做什么呀？东西送回来了又不动了。东江行事高深莫测，咱们看着就好。行。先生，起风了，怕是要下雨，咱们找个地方躲躲吧。就是现在，选臂力最佳者站在高处，将粉末全部射出，射向江城的方向。算算时辰，梁进也该到城门口了吧？弓箭手可准备妥当了？回太后娘娘，军已就位，只待进入射程，定叫他有来无回。报！太后娘娘不好了，天降血雨了！休得妖言惑众！好好的天怎么会天降血雨？太后娘娘，真的下血雨了！血雨，
怎会如此？太后娘娘，天降血雨，此乃大凶之兆。倘若此时在城门口射杀功臣，消息传出，天下人将会如何看待？定会认为我等倒行逆施，引来天罚。届时人心尽失，保皇党卷土重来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哀家听闻梁晋身边多了个义士，能掐会算，还能呼风唤雨，大败流寇也都是他的手笔，说不定这血雨也与他有关。此事微臣也有听说，倘若果真如此，皇后可需万分谨慎。区区草民，哀家怕他不成？来人，传旨，开中门，摆仪仗，哀家要亲自出城，迎梁指挥使入朝。梁爱卿一路辛苦，哀家听闻尔等在清源府力挽狂澜，保境安民，立下不世之功，心甚慰之。今日特率百官开中门，亲迎功臣进京述职。臣梁敬参见太后，守卫疆土乃臣之本分，不敢言功，劳太后亲迎，臣惶恐啊。这位便是宋怀平宋先生吧？果然气度不凡。不知方才天降异象，可有惊扰先生？先生乃是有大能之人，对方才的天照可有见解？太后谬赞，怀平只是一介草民，偶通些许格物之礼罢了。至于这天象嘛，无非就是天地之气交感，顺应天时，则灾害自消；要是倒行逆施呢，则有可能警示愈演愈烈。但是怀平相信太后一定能做出最正确的抉择。先生所言甚是有理，天意莫测，确应敬畏。来人，迎梁指挥使宋先生入宫赴宴。多谢太后。先生，您在清源府的神迹、力挽狂澜的壮举，还有今日城门外天降血雨的神通，朕都已知晓。先生大才，乃国之祥瑞，更是朕唯一的希望啊！别！陛下，您95之尊，那草民怎么能受得起呢？什么95之尊，不过是一个傀儡罢了。朕连想见先生一面，都得费一番功夫。先生说受不起朕这一拜，朕却觉得先生最受得起。朕愿奉先生为亚父，求先生助朕拔除太后一党，还这天下一个朗朗乾坤。朕在此立誓，必励精图治，做一个心系万民的好皇帝，定不负先生，不负天下百姓。陛下这一跪，为的是天下的百姓啊！臣感入肺腑，陛下有扩清寰宇之志，小人愿效犬马之劳，为陛下重掌江山。有先生相助，实乃朕之幸，天下之大幸啊！朕必设法给亚父封个官职，方便亚父行事。只是需要些时日，这太后势力太盛，朕怕……何必如此麻烦呢？只需要太后身边少一个亲信，不就可以把这个位置腾出来了吗？这先生说的轻巧，但太后的亲信，太后都护着，朕断然杀不得呀。这太后最得力的，不是她的丞相吗？那就从他的丞相中杀掉他的神马。丞相可是太后的心腹，太后绝无可能杀他。就算背叛呢？若是背叛太后，太后断然不会留他。可是这丞相虽是佞臣，但对太后也是忠心耿耿，绝无可能背叛太后啊。他不背叛，草民就让他背叛，只需要陛下再等待一夜。一夜？虽然先生有此才能，但这一夜也不可能让丞相背叛太后啊。况且没有实证，太后也是不会相信的。微臣知道陛下心有顾虑，换作以前，微臣也是如此。而今时不同往日，微臣已见过先生的神通。先生的神通不是普通的神通，而是通天彻地的大神通。只要先生说可以，此事必成，只管陛下放心。先生，此话可当真？明日早朝，陛下只需要按我说的做，这太后必杀丞相。先生，
朕该如何去做？可以这样，你先跟他说，老先生，老太后一定会。诸位爱卿，可还有本要奏？若无，哀家罚了，先退朝吧。母后且慢，朕有要事。皇儿还有事，那便说吧。有人参丞相意图谋害太后。陛下定是梁进这厮，伙同这来历不明的宋怀平构陷于臣。臣对太后对陛下的忠心，天地可见。皇儿，丞相是两朝元老，肱骨之臣，你说他谋害哀家，可有实证？若无实证，那便是污蔑国之重臣，上奏者当场处决。证据自然是有，母亲可时常觉得头晕心悸，这并非劳心所致，而是中毒之兆啊。哦，那本宫所中何毒？又是何人下的毒？这下毒之人就是母后宫中的宫女明月。这明月乃是宰相的庶女，受宰相指使，在母后的饭食中下木薯粉。这木薯粉有毒，少时只觉头晕心悸，并不会怀疑下毒。可日积月累，迟早会危害到母后。老臣冤枉，明月的确为臣的女儿，太后早已知晓，臣又怎敢借她之手毒害太后？太后明察，陛下明察。木薯粉有毒，宫中自然是没有，肯定是丞相趁着早朝之机偷偷带上来的。是不是诬陷？那查一查不就知道了？丞相是两朝重臣，当众搜身，岂不让忠臣寒心？为证清白，老臣愿搜身。丞相是肱骨之臣，岂能被如此羞辱？若搜到便不说了，哀家亲自处决。可若搜不到，草民任凭处置。好，德顺，搜身。我还以为这姓宋的多厉害，没想到是个蠢物。丞相可是太后的心腹，谁毒害太后，丞相都不可能毒害。不知天高地厚的贱民，等死吧！太后娘娘搜完了，没有木薯粉。宋怀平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来人，将这个拖下去，斩了！慢着，这不还有官靴没查呢吗？谁又故意将吃食放在官靴之中？既然没有，那就把官靴脱下来，让太后和陛下看一看嘛。脱就脱，老臣赤胆忠心，怕你不成？你看有吗？什么也没有。还有另外一只，这只也没有。搜索已经，隔空取物，把我怀里的木薯粉取到丞相的官靴里。啊！太后娘娘，丞相，怎么回事？臣冤枉，竟是有歹人趁臣不注意，塞在臣的官靴之中。丞相，你是老了又不是傻了，这么大一个异物塞在鞋里，能感受不到吗？来人，将丞相押入大牢，稍后哀家亲自处理。完了，太后精明，绝对不会轻易相信，这样一查就脱罪了，咱们白忙活了。太后，这还有罪证没呈完呢，您就要走了？你还有什么证据？你还有什么证据？丞相意图谋害太后，弑君夺位的罪证。太后要不信，可以去丞相书房东墙第3块砖有一暗格，内层一件龙袍和一个凤印。臣冤枉，臣虽有暗格，可里面只有账册和密信，臣绝没有私刻凤印，更没有私藏龙袍。来人，去搜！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好一个忠心耿耿的肱骨之臣，连哀家的凤印都敢私刻！臣冤枉，臣没有私刻凤印，这不是臣刻的。哀家的凤印只有你们几个肱骨之臣见过，连皇上都没怎么见过。不是你私刻的，怎会刻得分毫不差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拖出去斩了！先生，你这一起真是妙啊！当年先帝曾让周贵妃执掌后宫，夺了太后的凤印，这可是太后不可触碰的伤疤，牵扯到凤印，就是往太后心口捅刀子，会让她急火攻心，乱了分寸。把他给我拖出去斩了！
多亏你的丞相府不大，在我的隔空取物范围内，不然我也没办法把复刻的凤印和龙袍放进去。你，我什么？我是神，你要下地狱！皇后娘娘，老臣冤枉，老臣冤枉啊！皇后娘娘，丞相之位空缺，国不可一日无相。哀家以为，吏部尚书张大人。母后，若非宋先生，朕与母后还在被奸臣蒙蔽。宋先生护驾有功，并有辨别奸佞之能。朕以为这丞相之位非宋先生不可。陛下不可！宋怀平是一介白参，怎能一跃成为正一品大员？这有违朝纲啊！陛下，万万不可！宋先生确实有功，哀家可赏他金银田铺，给他个皇商当当也无妨。只是这丞相之位关乎社稷，不能随意任命。太后所言极是，草民只是一介富商，今日进京只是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臣不想为官，只想继续为民参奏。这么多大官，先参谁呢？臣手里的罪证实在不少，要不今日都参了吧？参完了，我还可以带着皇商美名、金银财宝一起还乡。要不先参你吧。太后明鉴，陛下明鉴，臣忠君爱国，臣冤枉。哎，我都没说参什么呢，你就冤枉？冤枉什么呀？宋怀平，别以为你除奸有功就居功自傲，你再敢这样藐视朝堂、藐视百官，哀家也保不了你。爸，城门口有万余流民，还有2000精兵，说是清远军。哀家让你独身前往，不可带兵。你带兵是想造反吗？请太后明鉴，臣岂敢有不臣之心？这2000精兵并非随我入城，而是护送流民呐。带精兵迫进京城，还说护送流民，你当哀家眼盲心瞎？太后容禀，这清远府10万流民实在是无处安放，只能进京求一线生机。这2000精兵真的是只为了护送，梁大人之心可昭日月。清远军区3000兵马，便能斩杀万余流寇，此身折损不过数十，殊死虎狼之师。说是仅为护送流民，谁能信服？母后，这城外有数万流民，安置流民需要钱财，需要人力，更需要胆识和魄力。若是长时间无人安置流民，这时日一长，恐生民变，就怕是有人趁乱。趁乱什么？他带2000精兵敢造反吗？他要是真敢，我城中1万御林军难道是摆设？臣不敢。若坚持不给丞相之位，外有2000精兵虎视眈眈，内有一堆罪证等着检我羽翼，只能先给了，再从长计议。等等，丞相真的有造反之心，该不会哀家中计了吧？罢了，宋怀平绞杀流寇有功，封为丞相也未尝不可。皇上看着办吧，哀家累了，回宫。母后且慢。宋先生心系百姓，智勇双全，朕不仅要封宋先生为丞相，更要拜宋先生为亚父，赐宋先生异姓洞明王。洞明2字正好符合先生能够动先机、明中间之能。封为丞相还不够，还亚父，还异姓王。母后，这城外流民急需有人安置，那可是数万流民，这种差事交给谁，谁又愿意接手呢？这种出钱又出力还讨不到好处的差事，除了一心为民的，谁还愿意做？一群废物！加封一事，全凭皇上做主。儿臣拜见亚父，拜见丞相，拜见洞明王，拜见丞相，拜见洞明王。诸葛孔明，宋洞明，陛下可真是会取封号，但是我比不上孔明先生，能使孔明先生牙慧，已是喜不自胜。谢陛下隆恩。亚父勉励。搜索引擎是时候全面启动了，海清河晏，万古盛世将由我来开启。爹爹，夫君，太好了，咱们一家终于团聚了。是啊，终于团聚了。走吧，我们一起回王府。